苏律师这边是有女婿杠上岳母的案子啊？对，是比较少了，是比较少。那是有一个女孩子，她岳母通常看女婿越看越看 越有趣，越有趣了。对，一般是这样。對，那个。这个男方呢，他是很喜欢小孩子，那他所以他爱上这个女生，觉得哎，这个女生未来结婚之后应该就会变成家庭主妇。那女生觉得哎，对啊，那我也希望，都当家庭主妇，就于是就嫁给这个男生。那男生也蛮有钱的，所以他聘金就是几百万下去了，就哎，反正有钱嘛，聘金就直接给女方家里。那果然他们很幸福，一下就生小孩啦。生小孩之后，那要照顾小孩子，那女生想说那。谁来照顾小孩？但我自己照顾小孩，对不对？除了我一个人不够啊，会找妈妈，而且妈妈来照顾。那可是婆婆也想来照顾啊，婆婆来照顾，那就轮流吧，那就轮流，就是1、3、5、2、4、6嘛，对。那但是妈妈都在啊，重点是妈妈在，婆婆轮流。那晚上的时候，那个他先生回来的时候说：“只要看到小孩哭，小孩为什么哭？应该照顾好一点吧？为什么小孩子我回来应该笑才对？可小孩子很小，你知道吗？”女婿这样讲，女婿一回来就为什么小孩子哭哭，表示妈妈照顾不对啊，这个妈妈不对。然后接下来就他也觉得哦，好吧，那因为他全心全意照顾嘛。那而且很特殊的地方是，每当是岳母在照顾的时候，他就说：“今天家里好像今天电视机灰尘比较多，奇怪，这还有点灰尘，有点毛线，难道我们家没有钱吗？不会用无尘纸擦吗？那个饭这样晚上这样可以吃吗？”挑剔岳母，那因为岳母会帮忙煮东西，还帮忙打扫一些家务嘛。那当然岳母也就听也是忍了，反正就怎么样。那岳母因为有时候人会不舒服嘛，说买是1、3、5，可是不好意思，我礼拜一可能没办法，有点不舒服。很忙哈，对不对？很忙，对不对？连照顾小孩都不行，那当然那时候婆婆就会来照顾啊。很忙吗？很忙吗？然后只要是这样的话，她晚上这个婆婆回你现在越来越有八点档的那个感觉。好，那所以呢，她就会想要挑剔她的太太说，那这样你妈妈来，我们聘金没有少，可是那你妈妈来照顾应该照顾的好一点吧，不然约定好时间就要来啊，不然他们吵，那女生觉得奇怪啊，我今天嫁进来，我好歹我也是全职在照顾小孩子，那小孩子哭你也不能怪我啊，妈妈以前很努力啊，那你叫你妈妈来道歉啊，你要处理就叫你妈来道歉啊，就很夸张这样。那其实那他就觉得奇怪，为什么他没办法这样，其实才小孩才6、7个月就受不了了，就赶快跑回娘家，跟他妈妈哭诉说，妈你看他这样，他妈妈跟他说啊，看弟妹了，啊看弟妹为了这个，给生的生啊，再过几个月他真的没办法，因为这样人都快被气笑，因为每天只要是他妈妈来照顾那一天，他的先生就快变，就在骂他妈妈妈那个。你知道忍耐哦，最糟糕的地方就是说，你等于是允许对方可以这样继续对你，然后对方就会越要求越多。对，所以不要忍耐，所以就会恶化。所以就是说，忍耐绝对不是解决问题的方法。忍耐只是让事情就是摆烂更恶化而已。对，因为如果你忍耐下去都一直放在那边，其实他很夸张。岳母买的东西，他也像他在楼上这样把它丢下去，就是食物啊，难道没人家贼啦，就丢进去丢出去，有点夸张。那所以他都不能忍耐，于是他就走法律的途径去寻求诉讼，说要离婚。那他其实很喜欢这个孩子，他说他都要争孩子。但最后我觉得很有一个有趣有意思的地方，那当然那个男生一定要孩子，因为他们很在乎要传宗接代。那女方本来也要孩子，但是他最后静下心来想说，其实男方家庭也不错，本来双方都很要，一定要每个人都要监护权，每个人说我一定要监护，妈妈说我念这么小孩这么好，我一定是我要照顾。那男生说不是，这个是我的金孙，这个他妈妈他的婆婆其实已经非常要求，一定要这样，一定要照顾。但最后呢，这官司没有打下去，所以他们想通了，女方也觉得说，我只要适宜的探视就好了。那用共同监护的方法解决，就是说其实大家都想要争赢，就是说我一定要监护，不过最后大家退一步没关系，他大家就共同监护，但是让男方照顾，那我女方可以去看。那这样的好处是说，反正亲子关系也没有断，那不然的话这个官司可能打不完，因为他们会男方会用无所，就是会用很长的说我不要离婚。这个男方很糟糕了，去跟他们说我们聘金又没有少，
哇，用聘金没有少，所以可以对岳母这样。对，这是不像在买卖耶。对，哎呀，这是不买你女儿过来这样。这个是没有啊，就如果是我，就会回复他说。你觉得我觉得你的聘金我觉得够吗？嗯嗯嗯，对啊，那就不高，那也高，贵爸爸那也高，哎，就是如果这个给这个聘金是要做这些代价，你聘金怎么够？对，这我觉得很难，就是伊犁你要多少才够？就是要多少你才心甘情愿做这些事？难怪我一直嫁不出去，要太多了是不是。其实聘金多少是一回事，其实我觉得大家都其实，我觉得看到是很可惜，他们其实都很爱这个孩子，嗯，可是爱的方法都是要用自己的方法去爱，嗯，那还好最后。他是面对了，可是就不要用抢。有时候抢的时候，反而让小孩。反正我觉得遇到这种事情呢，女方尤其是女方，因为妈妈都会比较舍不得。我觉得女方一定要记得一件事，说绝对不能让第一时间让男方哦，觉得说你没有这个小孩不行。嗯嗯。你反而第一时间让他知道说，我没有能力独立照顾小孩哦，你反而把这句话讲出来，他就不会来跟你争。嗯嗯嗯嗯。你知道吗？可是你如果让对方觉得说我没有这个小孩不可以，我一定要有这个小孩哦、喔，男方不会照顾小孩是需要妈妈的哦、喔，男方就会掐着你这个点，让你很惨。嗯嗯嗯。而且我觉得男生那个其实很幸福。其实有时候我想想啊，如果家里面，太太能够照，除了她照顾小孩，婆婆或者说是岳母都能够来协助照顾，是一个幸福的事情。因为说你自己照顾小孩的时候，像我们这样这种小家庭，那其实有时候你要替个手都有时候还蛮难替的。像太太就是说，我假设我们在工作，太太一个人在照顾孩子，她替个手。如果今天她常常讲说她肚子痛，有时候很难，小孩两个小孩在那边乱的时候，你肚子痛要怎么去？你连想要上个大号都有点困难，连上厕所都很困难，是很困难。有时候你上厕所很困难，可是如果有人爸爸妈妈，那所以如果男生能够珍惜跟那个岳母或者说跟那相处的话，那会更重要。OK， 好。